这个角色叫少海，主要是公安意识，就是好像什么都会做一点，什么都会做一点。对，这次要饰演这个少海的角色，第一印象是怎样？觉得他是一个跟这个世界特别格格不入的一个人。在录《披荆斩棘哥哥》的时候，看这个剧本会觉得很开心。他们有让我去做一些木工啊，然后我第一次也是在里面有尝试画那个水彩画，然后还有学那个平面设计。他的第一印象会是怎样的呢？是我觉得他其实挺和蔼的。这些拍摄下来有没有更默契？有时候有，有时候又没有。但那可能跟我有关，就是有时候我又刻意的不想要跟他们太接近嘛，因为我自己现在在找到这个角色的方式。其实他只有后期或者中间有一些跟他比较甜蜜的东西，很多时候我其实在现场我不太讲话，对，所以其实比较难。但是我现在会越来越知道这个制片人他要的感，所以我那时候刚进来，可能导演说的萧寒、制片人说的萧寒都不一样，说我自己觉得我也在整合这个角色的一些内心状态。你知道有时候大家就会在一些场景上有一些讨论或者是沟通。我也有看他的小说嘛，就是他的整体基调还是比较悲伤的，比较虐的。那你就是沉浸在这种状态的时候，是怎么去缓解这种病？我觉得我好像现在没有缓解这个问题，反而是怎么样维持萧寒的某一种孤独感。就是 even 有时候在现场我都不太想跟人家讲话，但每个演员有每个演员进入角色的方式。我就觉得我好像不是那种属于会在现场跟大家开开心心，然后当喊三个一的时候，比如说可以哭啊或什么，就我通常都会很需要空间。我有时候跟我工作人员说不要把我当言承旭，因为我觉得把我当言承旭的时候，我那个温暖的东西，那个想要对大家好的东西，它会跑出来。但当它跑出来的时候，我就觉得我在这个角色上没有那么精准的抓到那个感受吧，所以前期很多跟女主角的东西，她都还是比较属于那种比较冷漠啊，比较不太会用外在的这个东西外显去让人家觉得她是个温暖的。其实她是个温暖的人，只是她不太知道怎么表现、表达或什么。在任何时候，我都希望自己是萧寒，然后我不想要自己觉得好像我是去来演一个什么样的角色。但其实这些年你也处在一个相对来说低产的状态，把更多时间其实都用来沉淀自己或者打磨演技。那其实你是怎么做到这种心态的平衡？很简单啊，就是完全没有手机嘛。我觉得它有好有坏，现在资讯太多，你接受到很多外界的东西。我觉得有时候那个东西它其实很容易打乱你现在生活节奏。比如说我现在在演这个角色，其实我每天起床或者我收工，我常常在想，就是说我要怎么样让自己跟女主角那个情感扎得更深。因为毕竟你知道有时候我们拍戏是跳着拍的，可能你拍前期你已经在跟她可能经历到20集的那个的场景。我会希望萧寒跟何冉之间有更多是你在剧本上看不到。比如说我可能看到一个很可爱的玩偶，我就会想到啊，那个就是可能萧寒在后面跟他比较甜蜜的时候，萧寒会想要送给他的礼物。就我觉得那个东西它会让我更真实化，把何冉当成那个很重要的人。